這是一款扮演黑心老闆壓榨員工的遊戲。在年初準備階段，玩家需要建造設施、僱用員工、研發項目。在工作階段，員工的精力消耗完時，會逃離公司回家。玩家放置老闆和管理階層在員工必經之路上，使用技能卡牌自動阻擋。管理階層除了從員工中提拔，也可以直接僱用。老闆和管理階層每人可以攜帶3張技能卡牌，在準備階段進行配置。在營運過程中，除了要支付薪水、房租和稅，船會消耗食物。玩家需要配置員工到不同部門擁持公司運作。當資金不足時，可以進行剔款。完成任務時，會獲得智慧值，用嚟兌換卡牌或解鎖新的公司制度。每年年初都會進行遊戲獎項評選，拼出現身的將士和不同類型的新聞事件。在20年的時限裏，新聞事件會不斷帶來新的挑戰和目標。那麼，你準備好應對挑戰了嗎？